今天为你推荐简单制作的南瓜 cheese 蛋饼，以上是为你准备的材料。我们可以配上自己种的九层塔。九层塔是很容易生长的植物，只需要有阳光和水分。大家也可以种在家里的花盆里面，方便使用。现在我们就把南瓜切片，热水上锅蒸20分钟。然后把它压成泥，你可以一次准备多一些，收在冰箱，方便使用。南瓜本身含有很多果胶和纤维，多次可以含有饱足感，可以帮助消化，是理想的早餐。现在我们就把番茄切片，番茄本身含有很多的抗氧化剂，可以降胆固醇，预防血管硬化。现在我们在碗里打入3颗的鸡蛋，然后再撒上少许的盐，然后再加入20克的牛奶，再配上之前准备好的南瓜泥，搅拌平均。然后我们可以多搅拌几下，让它更幼滑，口感会更好。那现在我们开始热锅下油。倒入刚才已经搅拌平均的南瓜蛋液，然后把它完全铺平均粉糊，然后盖上锅盖3分钟，用中小火，以免蛋饼底部烧焦。3分钟后，我们打开锅盖，把番茄铺上去，记得要把番茄平均铺在蛋饼的一半，方便对折，而且可以增加美观。那现在我们就铺上 cheese， 如果家里有小孩的话，你可以多放cheese， 可以帮助补钙。那现在我们就盖上锅盖3分钟。3分钟后，把9层塔平均的铺在番茄上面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蛋饼对折，准备把它放在碟子上。现在我们就开始来品尝这道营养丰富、美味、简单制作的早餐。如果大家喜欢这道早餐的话，请你 like and share。